银翔基地彻底沦陷，泰坦监控人重磅回归，丧尸宇宙最新一季终于更新。和以往不一样，这一季只包含了41到43集的内容，没有任何隐藏镜头。看完了这一季，确实能感受到银翔人的绝望，但是这一切也是他们咎由自取的，怨不得别人。大家好，我是丁丁，那今天我们就来看看丧尸宇宙第12季。先来回顾一下丧尸宇宙第40集的剧情。由于丧尸泰坦电钻人的出现，骑士召唤了公爵夫人出来帮忙。公爵夫人的战力非常强大，和泰坦电钻人打得有来有回，但最终还是被打败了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骑士打开传送门救下了公爵夫人，还释放了恶魔泰坦来对抗泰坦电钻人。结果就是泰坦电钻人被恶魔泰坦断头。完成任务后的恶魔泰坦要骑士立刻把他送回自己的宇宙，却被骑士给拒绝了。原因是他们必须要阻止049，要不然灾难也会降临其他宇宙。这话恶魔泰坦当然也听不进去，所以攻击了骑士。049却在这时候突然出现，告诉恶魔泰坦可以帮助他，但是恶魔泰坦必须要先帮他完成一个任务，而这个任务就是毁灭阴香人的基地创世纪。丧尸宇宙第12季的故事也就此展开。一个银香人奄奄一息地躺在地上，胸口已经被刺穿，他缓缓地抬起头，一只手却直接插入他的腹部，是049。注意看，周围已经破败不堪，很显然创世纪已经被049攻破。一个踏着滑翔板的银香人还想偷袭，却被049一个转身掐住脖子，然后右手插入他的腹部。049正在感染这些银香人，很快的，他们都会变成丧尸。警惕泰坦突然重心不稳跌倒在地，因为他的对手正是恶魔泰坦。早前由于和 G-Man 以及泰坦电视人的战斗过于激烈，导致他失去了右手，如今回到基地准备修复，但还没开始就被049和恶魔泰坦杀到这里，所以警惕泰坦也无法使用100%的能力来战斗。他先对恶魔泰坦发射激光，然后再把地上的钢管踢过去，恶魔泰坦用镰刀进攻，警惕泰坦挡下攻击后没多久就被恶魔泰坦打倒在地，然后核心被他抓起，不断的撞击地面。就当恶魔泰坦准备结果警惕泰坦时，警惕泰坦抢先攻击击退恶魔泰坦，随后再来一发核心炮疯狂输出，但是恶魔泰坦皮糙肉厚，直接用手就扛下了攻击，然后一把把警惕泰坦打飞。049还在感染着其他的阴香人，见到阴香人身体不断的抖动，049骂了一句不要抽搐，这根本不痛好吗？第一次听过可以叫一个正在抽搐的人不要抽搐的。随后他就变成丧尸了。049告诉恶魔泰坦快把警惕泰坦给杀了，恶魔泰坦说了一些我们听不懂的语言，还好作者放了字幕。恶魔泰坦说不用你来教我怎么做，所以他目前和049也不算主仆关系，只能算相互为了利益而合作的伙伴。在创世纪基地更深处，更多阴香人集结了，他们都各自拿上了武器，所有的机甲也都出动了，城墙上的炮台启动，对准了基地大门，大门缓缓打开，所有人都把注意力集中在大门上。门一打开，就见到警惕泰坦跪坐在地上，身后巨大的恶魔泰坦已经按住了他的肩膀。在众目睽睽下，警惕泰坦的身体慢慢的一分为二，身上的光芒也逐渐熄灭，阴香阵营仅存的泰坦就在所有阴香人面前惨死。警惕泰坦死后，他体内的绿色核心也落到了049手上，就这样灭霸拿到了他的第一颗无限宝石。丧尸宇宙有四大核心，蓝色的赫菲斯托斯，绿色的创世纪，还有红色和紫色核心。目前蓝色和紫色核心都在无双手上，红色核心则被骑士保管，唯有一直被印象阵营守护的绿色核心至今落在了049手里，这也会让他变得比以往更强大了。恶魔泰坦拿起警惕泰坦的头，基地的大海报，我们的救赎创世纪，随后也被警惕泰坦的头直接砸碎。原本属于阴香人的救赎如今却成为了灾难，这一幕显得格外的讽刺。被砸碎后的墙壁，丧尸大电视人也出现了，炮台对着恶魔泰坦发射爆音。有看时钟宇宙的朋友都知道，泰坦电钻人的弱点就是音波攻击，所以恶魔泰坦面对爆音也就直接无法动弹了。哪里知道049竟然还留有一手，泰坦阴香人从天而降毁掉了一座炮台，
他又再一次被升级了，身后的音箱被装在了大腿上，肩膀换成了手上的粒子炮，手臂、胸前、身后也长出了一根根恶心的骨头，感觉上他不像是被升级，而是降级了。这时候049缓缓走入内部，他边走边说话，似乎有很大的怨气，他埋怨音箱阵营一直在干扰他的计划，意思就是049每次要做事情，音箱人都会突然出现坏他好事，最后就演变成了三方混战，而049的计划通常都会以失败告终。既然如此，049也不再纵容他们了，今天音箱阵营就准备迎接他们的末日。无数个丧尸音箱人涌入基地内部，还被感染的音箱人也举起武器守住防线，但是丧尸数量太多，音箱人一个接一个的慢慢倒下。另一边，无双的小队似乎也知道创世纪正在被袭击，所以赶来支援。无双的身体再次感到不对劲，监控屏幕出现了一些乱码，自从049被无双注射了药剂后，无双就时不时看到了幻象。严格来说，无双的身体已经和049产生了联系，有时候就会不受控地做出不属于他的动作。光头马桶的娇喘声把无双带回了现实，他们已经快到创世纪了，必须准备好作战。镜头拉开，联盟出动了很多人手来支援创世纪。当时音箱阵营是怎么对待其他人的？看到这到底羞不羞愧啊？音箱机甲还在战斗，却没发现身后来了一个巨大的丧尸，丧尸直接一口就把机甲给吞了下去。这丧尸也不是谁，而是三角低音喇叭，他们全都被感染了。镜头回到丧尸泰坦音箱人，其余的炮塔对他发动爆音攻击，但是对方可是音箱人，对自己的属性当然是免疫的。随后一发粒子炮又炸毁了一座炮塔。就在这时候，一个机甲跳到音箱人的粒子炮上，往他的脸发射激光，地面上的机甲也一起攻击他们曾经的泰坦，但无意外，机甲一个接一个的被泰坦音箱人干掉了。这里也能看到泰坦音箱人的新能力，从手里发射骨头，而且发射出去的骨头竟然还能被他控制。就这样，最后一个机甲也领了便当。画面来到了女音箱人，她正在被两个丧尸追赶，这个女音箱人的身上没有 X 标记，看来她就是真的女音箱人了，而且她也没有背叛组织。女音箱人的头部中央有明显的裂痕，不知道是早前留下的，还是和丧尸战斗时弄到的。就在丧尸即将和她坏坏的时候，无双和光头从天而降，一下子就解决了好几个丧尸。联盟的飞船也到了，正在对基地进行大规模的攻击，一些飞船则充当救援船，负责救援那些还没被感染的音箱人。看到这里，音箱人到底羞不羞愧啊？现在创世纪已经彻底沦陷，看着眼前密密麻麻的敌人，光头马桶说道，是时候了。然后升级版泰坦监控人从天而降，毫不畏惧地向眼前的敌人发起了攻击。解决了一大群丧尸后，他也把昔日的兄弟按在地上一顿暴揍，然后再一枪射飞了恶魔泰坦。当然，这些画面也是致敬了变形金刚三擎天柱发怒，一人对战多个霸天虎的画面。撇开爆炸效果不谈，当年看了这段画面还真的是挺热血的。所以可以发现，泰坦监控人升级后的造型还是有那么一点擎天柱的影子啊。不过还有一个非常明显的改变，就是泰坦监控人的摄像头和核心都不再发出蓝光，而是变成了黄色光。原本还想对这个改变做一些推理，但是 Monster Up 却表明了泰坦监控人颜色的改变只是为了让他看起来更帅而已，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原因，所以大家也不需要过多的猜测。泰坦音箱人再次爬了起来，对着泰坦监控人就是个爆音攻击，泰坦监控人用能量盾挡下，随后被恶魔泰坦直接带走，撞在了墙上。两人来了一场肉搏，恶魔泰坦比较壮，一个上勾拳就把泰坦监控人打飞上去，撞倒了这个停机坪，上面还有几个音箱人。泰坦监控人打飞了恶魔泰坦，然后接住了停机坪，泰坦音箱人却在这时候对泰坦监控人发动攻击，他也只能用盾抵挡。
等所有的影像人都从停机坪上下去后，泰坦监控人就把停机坪丢向了泰坦影像人。这一幕则是致敬了《环太平洋2 Gypsy Avenger 在悉尼对战 Obsidian Fury 的画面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忘了，《环太平洋》电影只有第一部，第二部太烂了，根本不存在。What？ 之后，泰坦监控人继续和恶魔泰坦缠斗，他们从陆地达到了山谷底下，这些画面也都是致敬《环太平洋》的。这一季几乎都是变形金刚和环太平洋的致敬，没看过电影的朋友，你们去看了就懂了。泰坦监控人伸出了爪子，可以见到爪子的纹路很像泰坦电视人肩膀上的爪子。升级的时候，或许联盟也加入了电视人的技术。恶魔泰坦用锁链勾住了泰坦监控人，又用身体把他给搅碎。泰坦监控人把推进器反向发射，随后割断了锁链。他走到恶魔泰坦面前，一发激光把恶魔泰坦打成重伤。与此同时，在地面上的泰坦影像人把目标转向了联盟，不断的攻击联盟的飞船。无双急忙把消息告诉泰坦监控人。就在泰坦监控人准备给恶魔泰坦最后一击时，他收到了无双的求救。就这样，他犯下了一个致命的错误，把奄奄一息的恶魔泰坦留下，也不知道接下来会酿成多么严重的后果。泰坦监控人回到地面后，就继续和泰坦影像人交手。泰坦影像人对他发射了死光，把他打进了地底。就在上前查看时，一发导弹飞了出来，直接在泰坦影像人面前爆炸。当然，这一幕还是一样致敬了环太平洋。泰坦监控人也飞了出来，看着联盟成员都已经安全撤离，他就在创世纪种下了一颗毁灭地雷。毕竟这里已经被病毒感染，摧毁是唯一的选择。泰坦影像人见状也马上逃走，几秒钟后地雷启动，创世纪被夷为平地。镜头回到了山谷底下，049瞬移到了恶魔泰坦身边。此刻的恶魔泰坦已经被泰坦监控人打得他妈都认不得了。049也在此刻说出了他的心里话，他说恶魔泰坦已经非常接近完美了，但这无所谓，因为他现在会变得更强。随后泰坦影像人拿出了绿色核心，直接塞进了恶魔泰坦体内，然后在049一声令下，泰坦影像人咬向了恶魔泰坦，影片也到此结束。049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帮助恶魔泰坦回到他自己的宇宙，他只不过是要利用恶魔泰坦来达成自己的目的，然后趁机把他感染，让恶魔泰坦也变成自己强大的战力。但是恶魔泰坦本身就是愚蠢，智商偏低，只有一身蛮力，如今在丧尸病毒和绿色核心的双重加持下，很难想象恶魔泰坦接下来究竟会变成多么可怕的存在。敌人的战力越来越强，联盟这里却已经所剩无几，印象阵营也接近灭亡了，但至少战力还没崩坏。恶魔泰坦会变得多么强大，这就要等待下一集的更新了。今天就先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丁丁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